道该说什么，就是你在就够了。白天过来的时候，看到有小朋友过来练球，你们东兴城还招这么小的孩子？不是，是兴趣班。球社每个星期有几天会对外开放，一些家境不宽裕的球员会做陪练，赚一下外快。我们北城也有这种，不过不是在俱乐部里开兴趣班，是那些选手自己出去打工。欣然姐，啊，你过来了？哦，你这么晚还没有回去啊？我今天有课，教小孩子的。一块吃点再走吧。哎，孟大少爷还等着呢。还用等你吗？不用了，我会很快回来。可是我记得欣然姐一直没有俱乐部啊，都是独立个人打比赛。他过去是东兴城的人，后来退役了。前段时间因为家里人生病，需要钱就又出来打。江阳让他在球社里免费训练，还给他登记做了陪练。但他还是不算东兴城的人，这样奖金就不用给球社分成了。怪不得，比赛的时候报名信息，他俱乐部那一栏一直是空着。他也是江阳卸下大任前说的最后一人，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一定照顾好他。江阳真的是能带东兴城10几年，兢兢业业，真不是一般人能做到。道义、义气，我只能想到这2个词。每次看到你们东兴城的人，我都有这种感觉。武侠小说看多了？没有。走了。我要先回住的地方一趟，去拿一点东西。没关系，宿舍要是收拾不出来就算了，在办公室再凑合几天吧。还好你接手的是东兴城，都是自己人，几个老师都看着你长大，虽然固有印象难以扭转，但都不会真的为难你。明白。东兴城什么样，里面的人什么样，不用你跟我讲，我都知道。我是担心你。我这边事情不大，主要是你要少操心一些，好好养着。你要是养不好，我也就白接手了，不是吗？小师弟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老师是真的对你抱有期待的，他也希望东兴城能够改革。过去呢，东兴城是个开拓者，未来他也希望东兴城不只是个球社，能对行业有贡献。明白。行了，刚护士过来，我有点发烧，得先睡会儿。睡吧，等忙过这几天去看你。挂了。球社教练，喂，陈教练。没有，您说。对，没问题。明天吧，明天早上。刚刚那个路口
最边上的房子就是我们家。记住了。你刚打了一路的电话，你都没跟我说几句。刚接手，都是工作。我知道，我不是在抱怨，我就是心疼你嘛。乖，我这几天应该没法陪你。我不是要你陪我，其实是我想陪你，但是我这个人吧，我不太会安慰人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就是你在就够了。你才回来3天，感觉人都瘦了一大圈儿，衣服也不合身了。夸张了，就是这几天没怎么休息好。你等一下回去的时候得慢点开，我刚一路帮你看着，可紧张了。好，知道了。那我走了。